Hello， 大家早安。今天是星期六啊，又是一个好的天气啊。今天又要骑车去露营了。我今天要去南投雾社春阳温泉哈，还是很喜欢去那边啊，离台中又近，而且海拔有1000多公尺，应该是蛮凉的。我们现在时间是5点50分，我今天很早出发。 想要到那边放空一下，好，先到埔里吃早餐，好，待会再说，拜拜。好，马上要上中头，然后就到草屯，到埔里，哦，今天早上到埔里吃个早餐，到那边采买。 埔里到了，昨天搜寻了一下这边的传统早餐店，有一间叫什么大面米，这里大面米，走。 哎，行。多好的吗？哦，这啥嘞？哦。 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大的加大的啊，还有半成的，大的加大。还有豆腐啊。 来，我的。来。对，我你找一个。谢谢。好，好。7点半才开。
这个。一个袋子。会员吗？不用了。这个好像要2包不是吗？要扣点。扣点？哎，对，有手机 APP 吗？还是福利卡？它扣点数才可以买1送1。真的哦？对。哦，那就没有办法了。还是你要换别的？哦，我想说怎么会2包？对，因为它扣里面的红利点数。红利点数哦。对，就是。我可以用我太太的吗？没有，你要带卡。我要带卡。对，没有办法报电话。安尼好，安尼好，安尼不爱买。你手机嘛无？手机哦，我的本快0933。没有，你要那个出示就是手机，你下载 APP 吗？哦，那没有，都是我太太在买，我怎么可能有这个？好，算了。你不要换别的。啊，对了，我还忘记拿冰块。好，还是你再去拿。我再去拿，拍谁？对。那个很动力。再来。哦。是607。好。400，谢谢。好。来。
Hello， 你好。我可以捡一点柴吗？捡一点木材。木材哦，那个都是去河流买的呢。哦。可以的话，你们可能直接去河流。好啊。这个自己也是去拿。OK。拿过来的。忘了带瓦斯炉。要起火。我今天出门比较急，忘了带瓦斯炉。是来吗？我来很多次了啦。对呀。要用木材哦。哎呀，就简单煮一下而已。我看看这边有，我去捡好了。捡木材，我们这个是去下面捡的。下面就有了嘛，哈。下面你走下去，好，河流就旁边啊，很多，左右就有了啦。好，好。好大的木材。